来，装的时候啊，先把这两边的大滑道，还有就这个白色卡珠的这块，也给它推在最前面，两边都一样，都给它推在小卡珠，推在这前面。然后这只手，两只手托住键盘托，这只手像这样，先把这边的小滑道入这个卡珠的槽里面。你看这边是不是感觉有点够不着啊？你看像这样，腿托住键盘托，像这样往里面，像这样往里面按一下，然后这样就可以了。你看，只要你进槽，随便抽拉它都不会掉的。没进槽的话，它那个会掉的。这样你看，是不是？